欢迎收看《非你莫属》，我是大卫，欢迎各位的到来。今天我们的节目将会有一些新的变化，将原来的环节灭灯改为一种全新的灭灯方式，叫做行进式灭灯。企业家将会根据他的表现随时灭灯。当然，如果在最后环节企业家想要复活自己身后的那盏灯，方法我有，到时候我们一起来看看将会发生什么。我们今天在第二现场邀请到了三位职场观察团的成员，同样欢迎我们的人力资源专家库尔特老师。好，接下来让我们请出第一位求职者，周艺林，30岁，河南郑州人，郑州大学汉语言文学专业。好像杨蓉啊，我以为杨蓉走过来。主持人好，然后各位企业家们你们好，我是周艺林，一共从事过2份工作，第一份工作是小学语文教师，第二份工作呢是一个区域的总经理，主管业务以及培训业务团队，以及完成公司制定的目标。今天来到这里呢，然后我的求职方向是电商行业的运营，或者是电商行业的总经理助理，然后期望的薪资是5000，谢谢。好，欢迎你。有点紧张。哎，这上面放的艺林是什么呀？就是为了便于大家更加了解我，然后我给在座的各位准备了我写的一些作品和我负责项目的数据。习惯成长哈、啊。是的。我给大家来念一下这个序言哈、啊。每一个人从咕咕坠地到幼年、少年、青年、中年、老年都在发生改变，不知每个人是否活成了自己期许的样子。人世间走一遭，总得留些东西在人间。他写了一本书，里边写了很多他的经历、但这些感悟到底是是不是自己的，还是多少可能有一点点无病呻吟或者掉书袋子，这个我觉得是值得关注。然后是你写的一些随笔吗？啊，是的。你是学汉语言文学专业的哈？啊，对。所以我觉得文笔比较好。那你做过老师吗？做过，第一份工作小学语文教师。做过几年啊？3年半，因为我大学学的汉语言文学专业，后来之后就从事教师工作。3年半的这个期间，其实蛮开心的，就觉得让我看到了小孩子的世界。你今天有没有带来什么相关的视频资料，能够让我们的企业家更好、更全面地认识你？有的，我准备了一个小片子，让大家更了解我。来，我们一起看一下。大家好，我是艺林。在今年，我辞去了年薪100万的工作，加入到了求职的大军。曾经孵化过一个9人年销售1000万的团队，人均产值100万。利用业余的时间，自费学习了业务管理的课程、企业管理的课程。人生做的最有意思的事，是在贵州支教的半年，让我学会了珍惜生活的点点滴滴，时常抱有感恩之心。希望在场的企业家多多关注我，我是一个带发光的金子，等你来发现，保证你不后悔哦。啊，这个介绍其实我看了以后，我反而更怀疑了。您为什么呢？你是年薪100万，这么辉煌，到今天来求职一个月薪75000的岗位。我唯一的一个问号就是你在炒作。老段还是老江湖，一下就抓到重点。其实是这样的，就是我呢一直是从事呢传统销售行业，然后也做销售管理。那么在有了一些小的一些积累之后的话，我就觉得我这个工作呢，目前其实它已经满足了我的生存的需求。可是呢，就是总觉得生活这就是少了一些什么。在去年的时候，我就经常去杭州出差，在杭州的这个过程中，我感觉到哦，原来我是不是可以尝试一下电商行业？传统行业可能对于我来说，我觉得它是谈一个客户是一个客户，然后有效的这个时间内，我做的有效的价值也只能固定在这么多。那么在电商行业，我可能会做的一些事情，可能有一天它会产生爆发，然后我觉得可以尝试一下，所以在今年不久前我就辞去了工作，然后来选择这个行业。